嘅作品啊，其中咧就係、是《只要和你在一起》呢一首歌。今日唔知道你會唔會聽到咧？唔知咧，唔知咧。我將時間交俾孫嘉倫先啊。好。大家好嘛，俾啲聲明聽下先啦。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，咁所以咧今日咧我係又興奮又有啲緊張嘅，所以大家可唔可以俾啲鼓勵我咧？希望你哋會中意。對我的意義是會有少少不同的，即特別有意義咁樣嘅。我想問你有冇啲人是一家大細一齊嚟㗎？冇，大家都是一個嚟嘅係嘛？或者拍拖嚟嘅？都冇啊，唔緊要啦。咁你可能在呢一度行行下嘅時候，你就會有一啲特別嘅邂逅㗎啦。希望你哋可以喺度呢個商場可以結識一啲特別嘅朋友啦。咁啊，咁開心嘅日子啦，咁所以我就想喺度送一首開心嘅歌俾大家，叫做《等到新地就 call 你》。啊哈 ，Yeah。
这是 Wednesday， 日子会倾到 Thursday。誓在浪费心机，望着屏幕会飞飞，有美好的心情。若有短信也自感觉着犀利，拿着纯白耳机，都是美好的心情。没有短信也要感觉要知，想要知即刻过你，在美丽世纪，我最珍贵的自己。我都真的很久沒跟大家見面啦，也都很久沒唱歌了，在一些公開的活動，因為之前一直都是抬著一個小生命啦，所以這個感覺是很有趣的，希望下次我可以帶著我的小寶貝來看我的演出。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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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咁啊，以下來呢一首歌咧，對於我嚟講係好多好多嘅意義嘅，因為上年我做咗好多嘅巡迴啦，咁我亦都同過好多嘅 fans 講呢一首歌，而家嘅對於我嚟講嘅意義同以前有啲唔同啦。咁以前可能係一首愛情嘅歌啦，而家就係好想多謝所有陪伴住我身邊嘅人啦。咁而家更加咧就好想同我女講，永遠同佢一齊就會好開心噶啦。都送俾大家，只要和你在一起。找那一层激光，停在一角静静回望，原来这里路当那是那么匆忙，多想牵着你不放，能爱你是我的一线光，现时只想不得火烫，你是这异世谁的怀疑眼光，心事未能释放，原来是婚纱店流行浪，像信爱里的画像令人想偷看，恋爱是为何值得这两个人缠腰捆绑，天地集来为手抵抗，擦过过云雨天晴朗，沿途几多障碍相爱，忘记怎么对待，连再盼未来，愿意用心跟你被爱掩盖。若世界不容忍，不失气概尽获取，我们都不知答案。无限爱都不需交代，自然向往。
人很失踪，不理会流传中的所有理论，离开不可，这下没人明的悲壮，已信我和你很舍得，有几多障碍埋头撞向未来，闭上呼吸跟你躲进深海，我怀念多么讽刺。
回头望，这一个男孩子，我怕面对你说到心会刺，后悔过往的各自争议，回味的动人事时，冤屈满堂亦已。